铁路安全离不开每一根枕木的支撑。今天为您介绍进攻专利铁路换枕机，拥有先进控制系统，安全可靠，悬浮座椅久坐不累，人性化操控布局，高效换枕保障铁路运行，快速完成新旧枕木更换，大幅提升施工效率，缩短维修时间。配备轨道高速行走装置，时速可达15公里。兼容性强，支持多种规格的枕木，适用不同铁路线路的维护需求。感兴趣的老板，欢迎评论区咨询。